美国川普政府当个针对对顶关税甲各国谈判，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是表示讲，甲印度、南韩甲日本讨论了真顺利，也毋过是无讲到台湾。有一寡专家嘛提出因的看法，那么做伙来了解。美国川普政府用对顶关税甲各国谈判，对谈判进度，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透露，甲印度、南韩、日本讨论真顺利，毋过无讲到台湾。不过，伫川普1.0时期，担任驻美代表的高秀台表示，台湾有自身优势，在谈判过程当中，应该向美国加强论述台湾角色的重要性。川普政府有他的治国理念，有他的国家的愿景，可是我们台湾有我们自己的核心利益，所以在未来的过程里面，我个人认为，我们要仔细盘点我们的筹码、我们强项，然后呢，希望能很有效的来论述说，台湾是美国不可或缺的伙伴。那么，美国呢，在整个印太的战略里面呢，台湾可以做的实质性的利益跟贡献呢，也不容被低估。面对川普多变的态度，专家认为，政府除了对美国交涉，同时应该积极协助做好产业升级转型，甲分散市场，在关税乱流当中卡稳卡步。重点就是，我的供应链要安全，我的技术要安全，我的科技要安全。所以接下来呢，可能我们会看到，在美国这边，它会有许许多多的一个政策，事实上都是围绕着这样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它透过这一个关税呢，它想要形成新的伙伴、新的同盟。台湾最大的一个隐忧还是太依赖单一市场。电动车里面，除了美国最大市场之外，在中南美洲、东欧还有中东有非常大的这个商机。我们真的希望我们的产业链能够往那边移，希望能够真正把台湾的产业链做一个梳理，按类别来，按 commodity 来适应这个 tariff 的这个 movement。台湾电动车业者呼吁，政府应该整理国产业供应链，跳出单一市场的想法，思考未来布局，更加强伫人才交流甲培养，来应对国际经贸变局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